他奶奶的，最近在1900这个分段卡了1个多星期了，我马超的小国标也一直被卡在这个分段上不去，到现在马超也还只是一个金标。马超巅峰表现倒是可以打满，但是奶奶的系数老是上不去，像这一把对面一楼锁马超又把我马超抢了，按照以前的打法这把我应该就锁蒙恬了，但这局如果锁蒙恬我感觉不会很好赢，对面都太灵活了。正当我进退两难不知如何是好的时候，他妈的我想起来了，我是88段对抗路啊，我系数一直卡着上不去，这局为什么不来个夏洛特给对面马超上一课呢？奶奶的，抢我马超是吧，吃我一记下妞。哎呀，这用夏洛特打马超多是一件美事啊，现在我打马超已经非昔比了，现在的我也会马超，已经很了解这个英雄了，知道该怎么进一步的去压制他。开局直接抢二，马超不熟练的话面对夏妞非常紧张的，你看这个马超线还没吃完不敢再吃了。好，那就先打他一波状态。第二波兵线到了，马超没线权，肯定想的是我尽快清线，然后线到塔下了他再吃。不好意思，我偏不打你前排兵，非要你马超漏前排兵，你马超想吃线，哎，就得被我打状态 A 一下，再给个一技能，马超瞬间大残，卡住马超的位置，等我家前排兵死了再清线。马超急了，哎，急也没用，只能被我再打一波状态。现在对面的马超是又残血，塔下又没药，现在回家加血吧，下波线马上又要到了，又会漏兵，可谓是进退两难。哦，金蝉又来恶心他了，被套了一个圈圈，好像要嘎了，咱们给个一躲了，那再补个二闪拿下。嗨嗨，马超好不好玩，拿过国标的英雄就是不一样，夏洛特虽然已经很久没玩了，但各种操作以及打法思路早就刻在脑子里了，玩起来可谓是轻车熟路。马超被压了，不跟我打选择志愿是吧？好，那我就进你野区，我看你是继续冷眼旁观看自家打野烂掉，还是上来跟我打。不过这马超很聪明，把自己队友全都咬来了，奶奶的，上路的守约都来了。行，那这波好像不吃眼前亏，反正我蓝 buff 已经反到手了，这波先撤，见好就收。我们家的金蝉好像也有意针对马超，一清完线就来下路，甚至有时候直接放线来抓马超。确实是哦，你马超一楼就锁，实在是有点嚣张啊。这波马超以为兵线进塔了，在塔下清线就安全了，直接又被卡视野的金蝉套了个圈。咱们直接二闪跟上，一个轻闪拿下马超。哎呀，这给马超军训多是一件美事啊！马超被军训了两波之后，似乎知道下路是个待不得的地方，直接是来到了中路，嘎嘎吃线。这波由于金蝉放线抓上了，咱们来帮他补一下线。看我来了，马超瞬间线都不敢吃了。这时候马超可能突然一想，奶奶的，我和墨子两个人为什么要怕你个夏洛特，然后就开疾跑上来捅我。不好意思，你们两个还真奈何不了我，一个0-2的马超开了疾跑又是在给我刮痧。马超眼见自己刮不动，并且攻速也被减得稀里哗啦的，只能赶紧跑路，不然等会再被减两层攻速怕是要交代在这儿。没错，夏洛特就是这么克制马超。我记得前阵子有一期视频，我玩马超也是0-2，而且那一波我还大残没大没疾跑，对面夏洛特满血。就这样了，评论区还有一些人说我应该上去捅夏洛特，说要我上去捅的，你们看看这个马超就知道了，有疾跑有大都是刮痧，更别说当时我啥也没有的情况下了。哦，残血马超被我队友又干死了，4分钟死3次，马超这局已经不用玩了。说实话，这局打得我都有点同情对面马超了，这一波马超刚复活就只是开大收了个枪，就又被金蝉套住，然后金蝉再放个大，就这样色的又被金蝉给超度了。讲道理，这局也不怪这个马超，他也没浪，他只是没有想到在这1900分的巅峰赛竟然能碰上国服夏洛特，同时外加一个对他额外关照的金蝉。前期他仅仅是在塔下清了个线，没招谁没惹谁就被恶心死了。这个时候不出意外的话，对面的队友估计也开始问候马超了。啊，什么马超，你会不会玩奶奶的？5分钟就0-4，你配玩马超吗？然后这个时候马超脾气稍微不好一点，就会给自己辩解。啊，傻逼队友，没有一个人来帮我，害我一直被恶心，你们会玩吗？队友真傻逼，投了投了。可能第一波投降还有几个人点拒绝，但是在经历了这波团灭之后，我估计对面的最后一道心理防线也被击溃了，同时本来就剩马超没上票了。哦吼，马超在被三个人群殴揍死后烦不胜烦，也选择了上票，于是这局巅峰赛在短短的7分钟，对面就选择了投降。我只想对马超说，愿天堂没有金蝉和夏妞。